喵喵喵喵。大象，大象，你的鼻子怎么那么长？妈妈说鼻子长长是漂亮。好了啊，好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这家伙干哈干哈干哈呀？给狗蛋气的，给狗蛋气的，气的分是分的。狗蛋现在心里想：我他妈不弄死他的！我今天看看，哎，我操！哎呀，干吧你俩去！